我是广西重症 Doctor 邹。最近这一段时间南宁降温了，我们同组研究生告诉我，邹老师昨晚我咳的肺都快咳出来了，后来用了点做雾化。我们是医生，所以我们可以给自己开药，但是大家还是一定要去请医生给你进行专业的雾化用药推荐。我们在科室给病人用的就是这款雾化，像视频中的我就是在向大家演示如何去给自己做雾化。它的弊端是必须要接一个氧气管，所以在家里呢，我们一般平常比较推荐用这种便携款的，并且可以拆装拆装完之后就直接拿酒精喷，或者说像小朋友拿那个开水煮一煮，选择什么样型号的雾化器比较合适。于我个人而言，第一个选相对来说价格不是特别高的，选最合适的一款就行。第二个比较便携，尤其家长给孩子用，如果组装或者说使用过程中太复杂，孩子麻烦，家长更麻烦。第三个，只让孩子愿意用，你用哪一款都行。小朋友如果愿意用，哪怕你大于5微米，它也能够达到一定的效果。只要能启动这雾化的一瞬间，小朋友能接受，他不咳嗽了，我都能接。